斗转星移，时光飞逝，人类已经进入了公元2014年。对于这个大部分由海洋包裹的星球而言，正经历着一个日新月异的空前时代。随着科技的发展，人们对海洋充满了无数的好奇。和世界人民一样，中华民族也一直没有停止过对海洋世界的探索。在党中央和国务院海洋经济发展“十二五”规划的政策支持下，为了促进和推动水中机器人与自动化技术的发展，为了圆中华民族的海洋强国之梦，一个由中国人发起并建立的国际性组织国际水中机器人联盟于2012年12月28日应运而生。国际水中机器人联盟创始主席为北京大学谢广林教授，办事处设在北京大学工学院。工学院是目前我国水中机器人研发的前沿阵地，在仿生机器鱼方面处于国内领先地位。工学院研制的仿生机器鱼作为北京大学科技创新的代表性成果，在近些年的国内外相关活动中表现突出，获得国际认可，并得到了多位党和国家领导人的赞誉和肯定。水中机器人成果被各大新闻媒体争相报道。今天上午开赛的2010年中国机器人大赛上，机器鱼的表现可以告诉章鱼哥，在水里机器人的比赛比较少见，水中机器人比赛更是罕见了。今天呢，在西南民族大学，这是这个机器鱼水球比赛的现场，它给我们带来怎样的精彩赛事？大学生们来制作它、操控它的时候要克服怎样的难关呢？不要走开，我们马上回来。国际水中机器人联盟成员由国内外知名学者组成。联盟宗旨是通过组织国际水中机器人比赛和技术研讨会，增进国际交流与合作，促进水中机器人发展，推动全球技术创新。国际水中机器人联盟的创立，表明了中国已经成为水中机器人相关行业规则和标准的引领者和主导者。中国已经有能力在水中机器人研发方向引领世界，具有划时代的意义。中国梦的重要组成部分是海洋梦，海洋梦实现的重要工程技术之一就是水中机器人。在国际水中机器人联盟组织的国际水中机器人大赛，将不断为促进中国水中机器人技术的进步，培养相关领域的高级技术人才做出贡献。我们可自信地期待，国际水中机器人大赛，长风破浪会有时，直挂云帆济沧海的美好未来。